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哦。那今天又再度来到这个肖阿姨小吃店哦。那他又有新的产品可以介绍、哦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。然后这是这间店这边的样子哦。那目前都还有客人在里面哦。好，那可以看到就是有三位客人哦。那外带的客人也会很多这样哦。哎，肖阿姨早。帅哥早安。好，阿姨，那请问您今天又开发什么新的系列的包子馒头？我今天哦，哎是灵感来了，做那个蔓越莓的馒头，哎是，还有做五谷的燕，也是蔓越莓的，因为以前我是放葡萄干，哎是，比较甜，哎是，那我就想说好，把它放一些葡萄干改的蔓越莓，蔓越莓微甜微酸。配那些很好吃，哎是。然后现在很多人不吃糖，我也是研发无糖的五谷馒头，哎是。好，那这个蔓越莓的话，就是买比较高档的品牌吗？或是？但是我还是加料不加价，哎是。我只觉得说，我以前没有做过家事，那现在能够做出大家认为说，哎，肖阿姨你很做的东西都很好吃。我觉得客人吃得开心就好了，所以都加价，加料不加价。哎，是，嗯哼，好，那请问有几种口味这样子？哎、今天有蔓越莓的馒头。哎，是。我这个就有放一点冰糖。哎，是。所以微酸微甜，有恋爱的感觉。哦，是啊。早上来吃的客人都说：“哇，怎么这么好吃？”哎，是。哎、然后这个无糖的五谷馒头，哎，是。客人也觉得说非常的好吃。哎，是。早上客人每一个吃的都欧若公就喝起来。哎，是。然后这个也是蔓越莓的那个五谷馒头。哎，是。哦，那全宁这是第一次开发出来的系列吗？对呀、啊。哎，是。哦，了解，哎，所以目前看到的口味是三种这样子，哎，啊，只是今天新产品，哎，是这个红豆哈、哦、是最后一次的上市，哎，那我以前是做豆沙包，哎是，那我现在研发这个颗粒的，很绵密哦，哎是，客人也说很好吃，哎是，那红豆的话是来自于哪里呢？我因为我太忙了。哦，是哦，就拜托我朋友帮我做，哦，是是是，我来包这样子，哦，是，哎，还有这个鲜肉也是，每个客人这个是卖的最好的，哎，是第一名，哎，是，对，不，这看起来好像是黑糖的、哦，对，是黑糖的，哎，是，我会每天不同的那个皮，有时候我会做藕啊的，哎，是，有时候会做蝶豆花的，哎，是，有时候会做卖，哎，那个什么。洛神花，洛神花，哎是，还有火龙果，哎是，还有燕麦，我都会每一次都会不同，哎是，因为我就觉得说很喜欢研究，因为我以前没有做过家事啊，哎是，那我小时候我是住在那个深山大山背，哎是，因为住在深山，常常师傅来工作，我养母哈都是每天要做点心给师傅们吃。师傅是指出家人吗？不是，是来工作的。哦哦，工作的人，哎。因为说工人不好听。哦哦，是师傅比较好听。哦是。那我养母哈、哦，她就会做。那我养母很疼我，然后她在做，我就期待，快点完成了。哎是。啊，我养母每次做完成了，我昨天哦连吃了两个这个黑糖馒头。哎是。因为我们这么放黑糖，我们第一。跟人家不一样，就是说我们用那个能量水去做，哎是，所以吃得很安心，不敢老人小孩，尤其肠胃炎的人来吃我这个包子，医生都介绍你来买阿姨的包子，说一定很安全的吃，哎是，我们用能量水去做，还有竹子蒸笼，我们用食品纸，哎我们不会说像有些比较没有公德心的话。就用那个面粉袋塑胶的剪一剪就这样子蒸、哎、所以那个对身体都不好，我们都用食品纸，所以很安心的吃，哎是，好，那了解，那就谢谢肖阿姨，嘿，
那我可以用客家话吗？因为客家人跟我说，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手工包，馒头来请肖阿姨。是我很希望说，我可以讲吗？可以可以，请讲。我小时候我是住在大三贝，我念枫香国小，我很希望我的名字，现在我的店名叫肖阿姨，我的名字叫肖秀秋。我希望，我很念旧的人，我一直很想说，我们已经快70岁了，希望我们同学还可以聚一聚，有空的话就来我店里。哦，是是是，对对对。就是如果说看到这个影片的话，就可以来找你。我的地址，永和区宝平路50巷8弄1号。是。那如果要打电话的话，是早上6点到下午2点。是。因为我2点到5点我要休息时间。是。那我的电话是0916-709-592。是。对。好，了解。辛苦你了。是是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要尝看那个您新的口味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现在就仔细照一下哦。那这个馒头是很漂亮的哦。这个燕麦的。是。好，那这个是蔓越莓五谷。好，那我们听听这个客人的说法。那您说，您觉得肖阿姨的包子是？很好吃啊。非常好吃啊！好吃到不行，就对了。他买非常多年了，非常有照顾。好，我先谈燕麦。好，那阿姨要补充的是，您说，这个是洛神花的馒头。是，因为今天包子都被抢空了。是，我特地留一个那个馒头让大家看一下。是，因为以前我是洛神花切丁跟面粉搓在一起，放点冰糖，就有点类似像这样子。是。那我就想说，把那个洛神花用煮水，那煮出来的水呢很漂亮，我就把破，然后就搓在面粉，变成这种颜色。是。很特别。好像有一点淡淡的，像粉红色的感觉。对对对，紫色的。有，对，也有点紫色。对对对，很特别。是。然后如果今天天气冷了。如果今天来消费的，通关密语，永和一朵花，是，就会有小礼物，还有我今天有准备，是，来的人都会有哦，我等一下就会泡，哦是，还没泡，是，好，因为那个阿姨她这个饮料还没有泡好，所以就先到那画面先暂停哦，那我们就吃吃看她这个新的产品哦，就从这个最漂亮开始吃好了。然后就长这样哦。蔓越莓可能是国外的朋友比较熟悉吧哦，这个蔓越莓应该在国外很多啦，台湾的话原则上都是把它当零食吃啦哦，做成包子馒头，这我倒第一次看到哦。然后现在就吃吃看。然后那这个就是馒头类的哦。希望说再找那些同学说这个酸酸甜甜像恋爱，我承认有哦，又真的酸酸甜甜的哦。但是酸比较多了哦，有切中我的点，其实我是喜欢吃酸啊。这个馒头蛮好吃的哦，应该算是这个女生跟素食朋友的福音了哦。蛮好吃。然后这包子就很紧实哦，然后蔓越莓就蛮好吃的哦。因为我刚好水果酱。那分数我就不评了啦，因为这每次都一样，然后就让人觉得很满意这样哦。那这个就是刚肖姨讲有加这个洛神花水的馒头哦。可是也有蔓越莓哦，好吃吃看哦。好，这个是另外一种馒头啊。你给他采访就很好。搞个胖丢呢，都很照顾买好多人，都是买给朋友吃的。这个感觉上有一点像别种风味的口味哦。有很淡很淡这个洛神花的味道，很淡啊哦。他每次买到都是。因为我早上六点、五点就开始。
然后蔓越莓的味道，蔓越莓的味道比较淡。所以那天我刚好做到，有一天我做到11点半。如果是我的话哦，我会比较喜欢前面那个影片的这个蔓越莓馒头，这个酸度稍微低一点哦，但是也是好吃，然后主要是还蛮好看的哦。也不错，但是我比较喜欢前一只啊，哈哈，我老实说，啊，应该这个比较酸呐，啊，哦，这个比较好吃，这个酸度比较高哦，很好吃。这个是蔓越莓，然后这个是五谷杂粮的哦，当然我可能没有办法全系列攻略了哦，因为还蛮多的哦。太累啊，回去休息。这个里面就是有很多种材料，枸杞啊，那个各式的做完了，蒸完了谷物在里面哦。他就回家，中午再来。这味道就比较多种了哦。芋豆你是先煮过了吗？没有啊。比较适合这个吃素食的朋友，你要补充身体的这个能量哦，这个就蛮适合你，也可以叫做五行吧哦。五行馒头或五谷，当然，如果说你是，在家里喜欢吃馒头的朋友，这也蛮适合你的啊，蛮香的。然后这个蔓越莓味道就是淡淡的酸哦。如果你想要纯粹尝到这个蔓越莓的味道，就建议是第一个啦哦。这个的话就是每一种口味都会有这样子，然后也蛮好吃的。但是记得肖姨之前讲说，他这个五行馒头，五谷馒头它是没有赚钱的哦，这个里面放的材料比较多，所以买这个是它是没有赚的哦。然后对身体比较健康也是这一支这样。好，那可以看到就是非常多材料哦。好，那喜欢这个健康诉求的朋友，这个就蛮适合你的哦。阿姨您请说，这饮料是？您好，是。今天天气比较凉的，来小店买包子人都可以分享。是蝶豆花饮料，是，还有洛神花饮料，是，还有枸杞，这个是有机的，来的人通关秘语永和一朵花都可以分享，是，好了解，好，谢谢，辛苦你啦，好，那这个就是洛神花，应该算洛神花水啊，饮料，饮料，好，那现在就喝看。都是新鲜的，先泡。那这个新鲜的我没有喝过，就喝喝看，还蛮烫的哦。来，我跟你加一点点冷水，好，那从这个外观上就很好看了哦。如果说再加一点什么其他的基底的饮料的话，或酒，这一杯可能就要卖两三百啊，很漂亮。就是酸酸的，然后有微微的这个花草香哦，蛮好喝的啊。其实我以前是台中人啊，这个洛神花饮料以前我在台中常喝了哦，但我小的时候30几年前，台湾是比较讲求这个天然的这个诉求的社会的时候哈，风气的时候，这个都天然的。那现在可能很多都是化工的了哦，现在必须说你真的眼睛看得到它是洛神花，它才是真正的。这个洛神花饮料哦，那天然的味道，它的特色就是蛮清淡的哦，喝起来很顺口，淡淡的这样。好，那我觉得喝起来蛮不错的哦，这个可能对健康好像也蛮好的哦。那今天有来买馒头包子的话，就可以试喝到这个洛神花饮料哦。它这个色泽真的是很美哦，这也是有种恋爱的感觉哦。恋爱好像离我很远了哦。好，那最后就是这个肖阿姨小吃店的正面照哦。这边的店的资料跟地址会打在资讯栏里面哦。那他今天就是有这个很特别的蔓越莓系列哦，可以来吃吃看哦。好，那各位就祝你用餐愉快哦，拜拜。